我们的都是好，好，低位击腹两次三次，然后邱彦良击腹击头。这个丹东强五零峰训练营的这些选手呢，都是非对前后手，即使面对朱鲁选手，我们的都是好后手前手的连击，将对方击倒了。对方还要不要打？然后邱彦良击腹击头，很漂亮，两次。像面对帕坤呢这样的顶级选手呢，我们也依然不吃亏，看对方能不能扛得住。啊，还有十秒钟，那这样邱彦良也许没有办法在这一回合终结对方了。多了一些，漂亮。好，低位击腹两次三次，连续的进攻顶膝。我们都知道拳法，特别是好的拳击手，对这个腰腹的控制实际上要比对肩肘的控制要强得多。找机会正蹬，干扰一下对方想顶膝。啊，一个斜切线，后手的三次啊，左手。对方扫踢梁和对方的这个频率是不在一个水平线上。看邱建良，哦，漂亮！ One, two, three, 对方还能不能站起来？看来对脑部的重击是比较重的。看能不能找到击腹？又击倒了。那样在累积已经被读秒四次了，在我们规则中呢，他最多还能再被读一次啊，没有了。我们的李少宗老师认为这个选手已经不适合再继续进攻了。Winner is right! 谁在这个红方胜？